老师们好，同学们好，我的名字叫高丽君。我认识长生学师，因为我朋友跟我做了一个乞丐。我去年看医生，医生说我要动手术，那么我就跟这个朋友讲，这个朋友就跟我讲，不要开刀，你来我帮你做，不过你要有耐心，每天要来。我做了差不多有3个月，真的现在好了，不用动手术。所以是来这边，我才开始认识长生学，所以我是今天我来学，也是家里帮忙家里的人解决这个痛苦，这样。谢谢你们。谢谢高丽君同